哎呀，咋回事啊？地震了！昨天出门吹着凉了，鼻子好难受。手机、钱包、钥匙，都没带呀！喂，买了你们最爱看的悬疑片，黄金位置，走起！喂，不去就不去，干嘛这么大力关门呢？看他这状态，得找彪哥了。他家世代行医，一定有办法。那个彪大师啊，他还能治吗？小问题，只需取桑叶、老姜、豆腐乳混合搅拌。这真能吃啊！搅拌完之后，直接倒掉。他这个状态啊，你们来找我就对了。今天哥们就不藏着掖着了，来一袋999感冒灵，来。突发情况，地球受不明原因影响，正在发生规律性震动，疑似遭到外星文明的攻击。最新报道，地球已停止震动，原因目前还在调查之中。总算是得救了。